开始喽！来，5、4、3、2。大家好，欢迎收看《震惊最前线》，无马看中国，我是主持人张宏林。今天气氛非常的轻松，因为我们在前中共海军的我们姚晨中校在洛杉矶的家中哦，这非常难得的一个机缘，也谢谢他邀请我们到他的家中来做一场我们很深度的专访。所以首先是不是请姚中校先跟我们的观众朋友问候一下？非常欢迎台湾的朋友不远万里到这边来啊，非常欢迎。是，那是不是请我们那个陈巧红博士哦，也来帮大家问候一下？台湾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现在是在美国东部，然后我正在和制作组连线，我们一起来采访姚晨中校，原中共海军的军官，他是在加州，所以我们是个远程连线。那我们知道大家一直很关心台海之间的一些情势变化，前一阵子我们看到。美国的高阶的海军的将领甚至提到说，2025可能是重要的，甚至是美国跟中国必然会打一仗。哇，所有的这些事情当然都引起大家非常高度的关注了。所以我想我们今天也可以好好透过姚晨中校很专业的一些分析判断，可以给大家第一手的一些资讯。刚才洪林兄谈到了这个美国有海军的高阶将领，其实也还有空军的高阶将领，这个都提出来说中共是今后几年内可能犯台，武力犯台。最早提出来的这个说法的是美国前印太司令部的司令这个戴维森上将。那么他在台湾访问时候，他还明确地指出说，他的看法没有变，他还是认为说2025年或到这段时间以后，是可能犯台的。那么从这个看法出发，我们就会发现说，好像现在到2025年这几年当中，还没有人准确的说是一定在哪一年中共要犯台。那么我想请问姚晨中校，以您的看法，近期内中共会不会就武力犯台？我不认为近期会犯台。从两个因素可以考虑，从对外的因素，美中之间。他们的这个军事力量在平衡过程中，虽然是一种恐怖平衡，但是战争往往会在打破平衡的情况下才会发生。这是当然现在从美国的方面看，我不去揣摩美国人的政策，但是有一种倾向是毫无疑问，就是美国希望借台湾来消耗中共。因为中共的不把它压住，中共在经过几年发展以后，会对美国对西方世界产生巨大的威胁。从外面来说，现在我认为是美国在主动。另外一个，你从中共的内部来看，20大以后，中共调整了对台的政策。这个前几次做节目我就在这说兵凶战危，包括我也看过台湾的很多媒体，是吧？国民党的。就是大力的宣扬兵凶战危，实际上这个起到了一个就是帮助共产党吓唬台湾人这个作用。我就认为就是说，在习近平的2027年之前不会武力犯台。那么你最近从这些也能看得出来，中共的政策在调整啊。打仗一个是首先外部的问题不解决，美国的对抗不把美国人挡住，不把日本压住，台湾是打不了的，损失太大，没有多大的胜算力。那中共现在可以调整出来以后，挡住美国，压住日本。我可以说，如果说日本要有什么动作，中共会打他，因为中国和日本有100年的仇恨这个地方，因为中国这个。老百姓里面，你说打台湾，大家好像还不是那个很近，因为台湾70多年了嘛，这个毕竟还是打断骨头连着筋嘛，没必要去打嘛。那么中共现在的政策也在调整，这是一个，对吧？就是说怀柔政策来的。现在中共是顶住美国，什么时候打破平衡，美国人不敢介入台海，那么美国人不会介入台海，日本就
不会单独的介入台海，台湾问题两岸就可以解决，不需要打仗，是，对吧？一看中国那么强大，中共那么强大，美国也靠不住，日本也不支持了，那么毫无疑问，就是中共就实现了以武必统、以武必和这个目的。我刚才和主持人说到这个日本统治台湾的问题，包括日本人在大陆，他们占领中国，他们还是要统治中国，要以怀柔政策。你跟日本人讲，大东亚共荣圈嘛，对吧？你把台湾打个稀巴烂，你怎么去管理和治理台湾？你实际上是在打自己的架。所以我认为现在在宣扬这个什么2025年什么24年要打台湾，我认为可能性非常非常小。这是一个方面。第二个，我从军事角度上来说，我们一直在研究这个中国的这个军事，特别是海空军，包括火星军。海军现在在大力的发展远洋海军，就蓝水海军。现在的驱逐舰已经达到了40艘了，包括055大驱、052D、052C，还有一些包括过去的一些老的053，护卫舰已经达到了100艘了。它要形成强大的军事屏障，挡在这个第二岛链，就是挡在第一岛链以外，不让美军过来。但是这个力量目前还不具备。就是说，我个人认为，他们现在还需要5年时间的军事装备发展。我最近听到了，就是得到了一些消息，075两栖攻击舰不造了，造076上面还可以装电子弹射。装电子弹射以后，弹射的是大型无人机要弹射。另外，中共在造这个歼35他们也在准备造这个隐形的。如果076上面人起飞歼35，就跟那个美国的那个 F-35一样的短距离的起飞，它的军事力量就很强大了。不管怎么说，美国现在的军事还占有优势，中共必须要发展军事装备，不发展不行。等到发展到平衡的时候，或者说在某种程度上超过了美国的时候，美国会自然的不会介入。你从现在看，美国已经退入第二岛链了，对吧？所以说，我说短期内，在习近平的第3个任期内，中共从军事发展上面也不是说一下子就能到位的。有一句话，我们在海军时候就讲过嘛，100年海军。海军发展不是3年5年的，但是中共已经发展到这个程度了，没有5年的时间发展，它是没办法跟美国对抗的。所以台湾问题现在处在一种恐怖平衡下。我认为这个打台湾的可能性在5年内是根本就不可能的。姚晨中校，我想再请教您一个刚才您提到的问题，就是中共海军啊，从数量上讲是大量的扩大舰只，那么在组建新的舰队。但是我也看到军方的媒体最近有一个报道，我想就您关于这个海军的训练，听听您的意见。中共提出来这个换舰出海训练这样一个做法，而且正在实行当中，训练的对象是驱逐舰和护卫舰舰长。也就是说，中国现在虽然新的驱逐舰非常多，护卫舰数量也很大，但是合格的舰长不够。同时，舰长之所以不合格，原因是他的舰员不合格。由于舰员不合格，所以舰长有一些训练意图是没有办法通过舰员执行。那么结果就是说，很多驱逐舰的舰长得到那少数几艘能够完成海上作战训练的驱逐舰上去实习。因为只有那样的机会，他才能够有一个完成海上训练项目的这么一种机会和可能。那我想请教您的问题是说，就中国海军的水面舰队的训练过程来讲的话，如果一个舰长从这个在舰艇学校毕业以后上舰，
然后开始有这个指挥方面的一个初步经验，然后再和他的军舰的舰员之间的互相配合，要几年以后他们才可能形成真正的战力，这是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就是他的战力取决于他海军军舰上每个舰员的互相配合，因为海军的舰员和陆军的士兵不一样，海军舰员是一个人一个岗位，一个岗位一个功能。那么这样的话呢，就是只要有一个人动作不到位，动作做错，那么整个军舰运作就会发生问题，甚至可能在海上失去功能。所以舰员的训练，您认为比舰长又需要差多长？更长还是怎么样？就是目前中共的军舰的数量和它的真正能作战的这个能力中间有多大的差距？可不可以您来分析一下？我们讲战斗力，不是光讲这个新装备下水就是战斗力了。陈博士讲的很对，要训练，就像那个人舰人机合一，这个非常重要。中国这个训练大纲分三种，第一是基础训练，那么你就像会驾驶，对吧？第二是这个战术训练，战术训练里面刚才陈博士讲的这个的战术训练，就是每一个舰员都要熟练的操纵自己的武器装备。一条驱逐舰，我们可以把它当作一种战役层次来考虑，就是说整个的大家各个部门合力，那么才是真正的战斗力。那么我说中国的军事训练大纲分三种，一个是基础训练，第二个是战术训练。飞机和舰艇是一样的，它都有这个战术训练。然后后来和这个有两种说法，实际上落到最基本的这个就是协同训练。这个协同训练就是舰的各方面的协同训练，还不是最后的协同训练，它还要最后还要达到一个舰机整个的战役战区内的陆海空三军的联合协同训练。所以这个过程是相当长的，不是说舰艇下来以后，然后经过1年的西装，然后海试，然后形成战斗力的，不存在。所以我说5年内我们中共不仅装备跟不上，训练是跟不上的，没有5年不行。还有一个重要原因就是中共多少年没打过这种仗，从来就没有打过这种高技术条件下的这个海空军作战，所以它的训练周期会更长。我们都知道这个去年的时候，中国通过了非战争军事行动纲要，而且已经公布，那么讲得非常明确。那美国的海军呢，现在也再三的强调说，他们真正担心的，除了刚才姚晨中校您提到的这个大型驱逐舰，就是能发射这个远程飞弹的这些驱逐舰，美国比较在意，因为可能构成对美国大型水面舰只的威胁。那么另一种是对美国舰队是不会有威胁的，但是美国现在非常在意，为什么？就是海上民兵船，因为这代表着说中国仍然有可能用非战争军事行动封锁台湾，逼台湾投降。那么这个结果和用兵凶战危来逼台湾投降，后果是差不多的。那么我想请教姚晨中校，您认为说中共用这种非战争军事行动的可能性有多大？然后它对台湾将实际上构成什么样的威胁？再一个就是在这种非战争军事行动当中，中共的海军会发挥什么样的作用？这一点你点到了很关键的地方，就是将来中共怎么去对台进行这个武力逼和、武力逼统啊。但我们不要太就是把中共看得多好，他现在打不了台湾，是因为他的力量不够，他没有到那个程度。就是说，首先美国和日本是上次搞的一个推演，对吧？这个推演当然有些地方不符合实际，但是它也代表了一个倾向。战争没有赢家，尤其是中美之间这两个核大国，
直接发生对抗的可能性不大。美国也不愿意跟中国打这种全面战争，中共也不敢随便跟美国打仗，所以他主要的是想再有几年的空间发展自己。所以我现在发现，这个习近平正在走一条，当然不完全是邓小平那种韬光养晦的这个政治，他也知道了目前来硬的不行，所以他一方面跟美国搞好关系，对吧？至少这两个国家，我认为打仗的可能性不是太大。当中共会发展到一定程度的时候，他会在很多方面，要是就是中美之间的平衡被打破的时候，中共会对台湾有所动作。当然，这个动作呢，中共会以什么呢？大家都在说啊，不打无准备之仗，不打无把握之仗，是吧？这个是基本条件。但中共会以最小的代价去实现他的祖国统一。那么最小的代价就是刚才陈博士讲那样的非战争状态下的动作，啊，他搞个几千条渔船过去了，你打不打？台湾岛就那么小，四面一登以后，你说你怎么弄？这是中共最主要的一个办法。为什么我现在看中共武器发展，它这个071这个登陆舰它没怎么动，它这一共加起来10几条根本就不够，所以它现在在发展它的滚装船，大型滚装船又可以单兵的一个在上面，又可以装大型的重型武器在上面，他们有这个计划。不，台湾朋友们不要认为中共现在跟你们就是和好和平，两岸一家亲，这一家亲，一到时候他要你投降，你不投降他就打你，这个只是时间问题。中共他讲话不能完全信，他现在的平衡我刚才讲过嘛，是一种恐怖平衡，是一种暂时的平衡。但我有点乐观的情况，我觉得中共在未来的5年内，它的经济不行，它的很多的社会矛盾，包括党内的斗争，它能不能按计划按计划发展它的远洋海军，我都认为保留意见。所以我跟台湾朋友有在聊天时候说，台湾朋友们有时候叫以时间换空间，中共在走下坡路，那么台湾坚持住自己就行了。刚才陈博士说还有什么一个中间路线，这个很重要。台湾现在基本上分两块，一个是统派，一个是独派，这两条路都不能走。实际上要走一条什么路呢？中间路线。中间路线就是台海两岸，国民党也好，民进党也好，不管哪个谁好，尊崇的是中华民国。在中华民国这个体制下，两岸只是暂时分治。共产党他以崇拜孙中山，他讲孙中山是国父，对吧？你们这个如果大家都遵守一个中华民国这个体制，其他东西我们以后慢慢谈。是，所以我跟辛浩年教授讨论过这个问题，他是个民国派，我认为他谈的有些问题确实很有意思。就是说和平不是没有希望，不要打仗，打仗对谁都不好。中共其实也不愿意打台湾，他现在已经基本上放开台湾，他把主要的矛盾对手对着美国和对着日本来。日本和美国的问题解决以后，台湾问题迎刃而解。不管是武力逼统，还是武力逼和，还是我们大家还要走一条什么路，中共现在的意图是这样的，不是对着台湾，不会打台湾的。是我想透过我们今天小龙博士这个很清楚的这些这个提问不管是对于海军中华民国的海军，或者整个军事的一些发展的方向，以您当然对中共的军事的熟悉有没有什么给台湾的或者台湾的军方相对的一些建议呢？台湾军方包括台湾政府表现出来的一个东西是一个战斗意志。
我绝不投降，打到最后一个人，这种东西很重要。这是一种观念，是打仗要有2个因素，一个是决心，一个是信心。你如果没有决心，没有信心，那么就到这个交叉，那这个万万不可以。台湾2300万人不愿意过中共那种一党专制的这个日子，你香港的问题这个都看出来，这个行不通啊。所以台湾呢，不但现在需要表现这个决心和信心，我打死我都不投降。那么这个就是一个决心问题，有点像乌克兰一样的啊。但是呢，台海两岸的和平，主要的取决于两岸的政治走向。我讲中华民国大家都遵守，这个条件好在哪里呢？中华民国，我就不存在独立了，我不需要独立，我本来就是中华民国，还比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的还早。对，我们往这上面扯，对吧？如果你大陆逼着要去谈统，可以，就是台湾政府可以公开的说，可以谈，在什么情况下谈？大陆实行民主化，我们才能谈。你不实行民主化，我是台湾是民主制度，我老百姓不愿意过你这种日子，我怎么谈？不可能谈。所以我们维持现状，大家不要打仗，时间换空间。我觉得两岸问题已经等了70多年了，再等个10年8年，没多大事。是，谢谢今天这个姚晨中校跟陈小龙博士带来有关台海的一些比较清楚的一些局势发展的一些深度的一些评析当然，就像姚中校所提到的部分其实我觉得居民我们自己2300万人的决心很重要，不要老是觉得谁要不会来帮助我们，你自己都不愿意为这件事情来捍卫，还老着要别人帮忙，一定不可取。当然，怎么样好备战就是最好的止战。那当然，同时在这过程当中，如何去设定好一些在整个国际我们在国内的一些政治方向的一些走向，我想这都是需要所有在台湾的政治人物的一些智慧。那今天就再次感谢我们姚晨中校，也感谢在远在美东的我们陈小龙博士也跟我们连线来一起访问姚中校。再次感谢两位，也感谢大家的收看。如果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大家也分享我们这期节目给更多的朋友了解。那如果有任何的问题想要来请教的话，也欢迎大家可以来留言。就再次感谢两位，也感谢大家的收看。谢谢观众朋友们收看我们的这次节目。好，谢谢。